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再次回到一小的懒人减脂频道。那么今天呢，又要和大家分享四款非常非常快手的料理。小本本都准备好了吗 ？Ready Go！ 最近一小呢，爱上了这个神奇的大兄弟。他身长一尺有余，白天可以用它打鼓打球陶冶情操，晚上带着它还可以防身。如果你还是磨牙式的吃法棍呢，这个视频就太适合你了。那今天和大家第一款分享一个法棍西多士。首先需要将法棍垂直切成2到3厘米厚的薄片，非常建议大家使用面包刀、牙齿等一系列锋利的工具来操作。在碗中打入一颗新鲜的鸡蛋，之后再加入牛奶、豆奶、豆浆等。我这里使用的是非常低卡的杏仁奶，奶的比例和鸡蛋的质量最好是1:1。之后撸起你的袖子，用你的麒麟臂把它们搅拌均匀。我没有加速，我就是这么的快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把我们在旁边休息的法棍深深地进入到蛋液当中，顺便再给它们做一个360度的按摩。先生，要不要办卡哟？月卡还是包年呀？先请两位先生在旁边稍事休息，我们来准备加在西多士当中的馅料。我这次做的呢是一个香蕉巧克力口味的，选用半颗香蕉和原味的可可粉，凭借香蕉自身的粘度就可以形成这样类似于巧克力酱的形状。先生，办卡的事情考虑怎么样了？您先别着急，给您先敷个巧克力味的面膜，您再考虑考虑呗。什么？不办？那你们两位只能共用一块面膜咯，挤一挤啦。什么？还不办？信不信我强行的煎你们？办不办？你办不办？你办不办？好了，我们正常一点，别忘了这是一个美食节目。直到了西多士的一边煎到稍微有点定型之后呢，把它另外一边也翻下来，在火中稍微煎一下，侧面也不要忘记哦，最好保持中小火，防止煎糊。全程呢也不要过多的翻动，每个面煎一次就可以了。为了增加一些口感，在 topping 部分呢，我又加了一些无糖的酸奶，1勺2勺够了，不要再加了。之后呢，把刚才剩余的巧克力香蕉酱再加上来，大家也可以加一些自己喜欢的水果。完成，这道西多士呢，不仅可以做早餐，还可以作为下午茶来享用。这么一块呢，热量大概不会超过200卡，非常的健康而且快手。减脂的同学呢，也可以换成全麦的法棍。法棍和一般的面包相比，在做西多士的时候，因为它的面包更加的粗糙，所以说在做好之后不会像一般的西多士那样入口即化 QQ 弹弹的，而是富有一些嚼劲，吃起来又是另外一种风味。第二款是一个咸口的，我给它起名叫做风前法棍热狗。切出一个10到20厘米长条形的法棍，长度呢完全取决于你的食量，中间每隔2到3厘米再切下去一刀，但是呢注意不要切到底，这样就可以形成一个类似于风琴的形状。没错，就是门口大爷老爱吹的那个，左右一拉会唱歌的那个风琴。酱料部分呢，我打算做一个蜂蜜芥末酱，这里呢我用的是芥末籽和蜂糖，2小勺芥末籽，2小瓶盖的蜂糖，把它们搅拌均匀。火腿自然会带一些烟熏的咸味，所以说这里没有放盐。把酱料均匀地刷在我们准备好的风琴法棍的侧边上，建议大家用一个化妆刷来操作会更方便。之后就把准备好的火腿和低脂的芝士加入到风琴包里面，芝士呢最好放在火腿的上层，再在芝士上面再放一片火腿，这样会增加一些美感。其实也没有关系了，吃到肚子里都是一样的。这样准备好之后呢，进微波炉里叮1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芝士全部都融化啦。最后呢，我又加了一些非常低卡的美乃滋，其实是我想偷吃了，大家不要学我哦。完成！你们知道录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多少次忍住没有偷吃吗？实在是太煎熬了。火腿熏制的咸香和芝士醇厚的奶香融合在一起，没有比这更好的搭档了。这对 CP 我占了啊！今天的第三款，我给它起了一个可爱的名字，叫做法棍鲜梨软。依旧是准备一根完整的法棍，沿着对角线斜着把它切成2到3厘米厚的薄片，因为法棍实在是太难切了，新手宝宝们一定要在妈妈的陪伴下操作哦。接下来就要给这两个法棍做换心手术了，狠心的把它们原本的心挖出来，中间的面包也不要浪费，记得扔进胃里哦。第一步就完成了，得到这两个没心没肺的法棍。那么作为一个专业的医生呢，心的心脏必须采用健康天然的食物，我这里用的是菠菜、番茄还有鸡蛋。菠菜和小番茄都切成碎丁，看着小番茄为这道料理抛头颅洒热血的份上，今天的素质三连有没有安排上？打一颗新鲜的鸡蛋，再把刚才准备的菠菜碎还有小番茄一起进行搅拌，直至蛋液把所有的食材都包裹起来就可以了。把我们的法棍在平底锅上稍微煎一下，两面都要煎，可以不放油哦，但是重点是一定要稍微平滑的那一面着底，这样在加馅料的时候呢不容易轻易的流动。煎好之后的法棍呢，我们把刚才准备好的鸡蛋液和菠菜小番茄加入进去，完成今天换心手术的最后一步，尽可能的多塞一些馅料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也会更好。我是用中火来煎的，每一面大概煎了1分钟左右，直到底面稍微凝固之后呢，我们就来翻面。哎呀，烤糊了，看不见看不见看不见，大家吸取教训，还是用小火来煎吧。等到所有蛋液都凝固之后就可以出锅咯。当当当当，
我又少许加了一些番茄酱来增加风味，其实只是为了好看而已。接下来进入试毒环节，温馨提醒，前方视频可能引起饥饿。简直好吃哭了，我不允许你不会做这道菜。做了这么多菜，家里剩下好多边角料，哎，我发现它们可以假装是一个新的法棍。哎，不过除此之外我有个更好的主意，法棍在瑞士有一个非常好吃的料理，就是芝士火锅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用南瓜来做一个低卡版本的。把这些剩余的边角料法棍切成小块，臂力好的同学呢可以直接撕，之后把它们放进烤箱或者平底锅稍微烤制或者煎制一下。接下来需要准备这样一个圆南瓜，从它身体三分之一的位置上切开分成两半，之后把中间的籽掏出来。当南瓜失去了善良的籽，它就变成了男人，因为他们一样都没有良心，所以今天我要把它全部吃掉，先给我们的男人南瓜做一个桑拿。处理南瓜的时候呢，我使用了两种方法，第一个是蒸，第二个是微波炉。蒸的话需要10到15分钟，而微波炉呢只需要7到8分钟。除了南瓜的心，我还要南瓜的肉，把所有南瓜的肉从表皮上剔除下来，一定要小心一点，不要破坏表皮的坚韧性，这样等会还要可以做造型。把南瓜泥放入搅拌机，再加入50到100毫升左右的牛奶，牛奶的量取决于南瓜的水分，第一次做的同学呢可以少量多次。我又加了一些帕玛森芝士粉来增加芝士的风味。最后把搅拌好的南瓜芝士泥倒回到刚才被掏心挖肺的南瓜当中，加两片低卡的芝士片，这份很大，适合同学们和亲人朋友一起分享来吃。最后微波炉叮1分钟到半分钟左右，直至芝士融化就 OK 了。雪白的芝士下藏着南瓜的秘密，殊不知经过了千锤百打之后变得妥协的南瓜，多么像经历过青春走向成熟的我们，即使妥协之后还要被这个法西斯木棍随意的占便宜。回到正题，这样做的芝士火锅不仅低卡，而且非常的美味。如果你觉得不好吃，那就允许你隔着屏幕打我一下了，不接受任何语言上的攻击，能动手就别逼逼。最后吃完了火锅，别忘了锅也可以吃哦，感觉自己实在是太优秀了呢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这支视频记得看10遍，喜欢一小本人呢记得关注一小的微博，跟你们说了多少遍了，关注我的微博还不来关注，生气了，哄不好了。